这个把下手真重。姐，前面有车。啊，那个把家伙扔了。啊。二哥，帮个忙呗，帮我们送到怡红院。不去，我没时间。哎呀，实在不行，我给你钱。你说，给你多少钱？1000。1000太贵了，500行不行啊？500，不做拉倒。行，给你1000。上车吧。坐，开门。哎，赶紧开车，我们赶时间。哎，边上这个美女是怎么回事啊？别多管闲事儿，当心我弄你啊！行吧，这回这货可能卖个好价钱。哼，来，二狗，我又弄了个硬货，比上次那还亮，没有10万我不出手啊。就这样啊，挂了。哦，好的。什么破车呀，又打不着火了。哎，帅哥美女，那个这车实在打不着火了，要不然你们两个下去帮我推一下。行，你最好是别耍花样啊。走。家人们，那两个人啊，一看就是人贩子。如果以后你们遇到了这样的人，也一定会出手相救的。好人一生平安。